美国国会数场听证会上关注台海，各委员会也接连通过法案强劲挺台，台湾外交部表示感谢，并将密切关注。总统府表示，全动法只适用在战时，所谓管制媒体的指控并非事实。澳洲首批鸡蛋36万颗抵达台湾，农委会表示价差由政府吸收，不会影响台湾产地价格。TikTok 应用程式引发各国国安疑虑，丹麦也加入防堵行列。更详细的新闻内容，请锁定新唐人亚太晚间8点新闻。